小妹，我看你比我长大的，小鬼。来，不要，四哥，不要这么说，四哥。你说看我直播长大，那我得多老啊？那咱们那个四哥，我们就小小娱乐一局，输了的一方的话，来一个炸雷，好不好？行 ，OK， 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发逼嘞！那个逼嘞！到了，大罗。哎，你们给秒了，是不是？放球了！不！四哥，你先听我说。哎呀，四哥承让了，四哥。承让？不是承让，咱说你整个罗敲一下，我把尿忘撇进来，没好。我一看你整个罗敲一下，我把尿忘刮掉。怎么的呢？这么来吧，来炸雷。OK， 那炸雷我放起了啊、哦！来了，四哥，三二一，炸雷！好，哎呀，我这舞蹈让你跳的，我这舞挺好一段炸雷，让你跳稀碎的，没有你，也没有四哥的经验。哎，这唱什么玩意儿呀，四哥？咱们这样子啊、哦，给四哥点点关注，兄弟们，直接四哥，我们用什么送给你啊？我直接给你破个10000万，好不好？啊？我很喜欢炸雷，这是实话。改革经济能打谁？这天空飘来五个雷，你说那是什么雷？炸死你！四哥，你会 B-box 不？我整的不太像啊。你整两下我可以啊。整的是就是来一小段就行。不是，他我有时候整。